嘅表現係上年後前無論怎樣都好，這段時間很多事情發生，我們都在這段時間經歷了很多心情的起伏，很多高高低低，很多人離開，很多人決定不留在這裡，又或者可能真的離開了，寫了一首新歌去總括我們大約這兩年到的感受，我們相信每一次的相遇其實都可能是我們分開的一個開始，但我們相信每一次的離別都會是重聚的一個序章，所以我們懷著這個心，我們相信我們有一天一定會一起再聚的心繼續活下去，好嗎？